一场突如其来的地震，一条亟待打通的生命线，一支迅速集结的救援队伍，他们逢山开路，遇水架桥，现场状况频出，危机不断。前方大海交流，无法通行。哪些救援装备帮助他们打通通往震区的道路？又是哪些装备保障了救援队伍的生命安全呢？战争之矛，和平之盾，兵器世界，观古论今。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兵器面面观。一辆工程车集合多种系统，推挖装加无所不通。一辆架桥车肩负救援希望，争分夺秒架桥开路。这些工程装备的对手啊，不是机枪与火炮，而是地震和洪水。本期节目我们将会走进武警第二机动总队某支队，看一看救援尖兵们如何在专业道路应急抢通装备的帮助下，打通地震救援的生命通道。碎石、废墟、泥沼，几分钟前这里刚刚发生了一场地震。部队注意，车队按照编队序列向震中位置实施开进，部队务于12:15前到达指定位置。这是一场武警第二机动总队某支队组织的救援演习，战士们需要第一时间挺进震区，完成救援任务。地震发生后，造成大量房屋倒塌，并引发大面积的山体滑坡、泥石流等严重地质灾害，使道路、桥梁、通信等公共设施遭到严重的破坏。一旦通往震区的交通线被摧毁，救援人员与救灾物资将无法及时到达震区。参加演练的官兵们知道，在尽可能短的时间内打通外界与震区的生命线，完成道路的抢通保通，是地震救援的重中之重。第十三幺，侦察组报告，前方大海交流，无法通行，新指示完毕。第十三幺收到，所有车辆停止前行。当时的情况是因为次生灾害的原因，造成我们前方的道路泥泞，障碍物较多，救援车辆无法通行。强行通行，第一个容易造成车辆侧滑，第二个就是如果选择绕路的话，去花费的时间会更加长，然后不能够保障救援车辆的第一时间到达。这是一条极易令车辆侧翻的危路险路，想要在这样的环境中迅速安全地完成清障任务，使用的工程机械不但要有较强的作业能力，同时也必须具备优秀的越野性能。第十四幺，迅速派出泥组，携带多运输工程车。站住！到前方路段进行治理道路，组织组。收到。这台执行清障任务的工程机械，全称为 GLG-081V 轮式多用工程车。它全长8.5米，宽2.5米，高3.5米，集合了推、装、挖、加等功能于一体，在作战时可完成道路抢修、工事构筑和工程救援等任务。这款轮式工程车的行走机构采用后轮或四轮驱动，其独立空气弹簧悬架系统可随机自动调整空气弹簧充放器和悬架高度，使整车始终处于最优减震状态，保障了机械的越野性能。同时其车架采用的一体式构造也能有效预防车辆侧翻。导条组为救援部队设置的道路受损情况复杂，想要在最短的时间内恢复它的基本通行功能，GLG-081V 型轮式多用工程车
需要实现多种功能间的快速切换。从挖掘到装载，由于多用工程车的前后装置质量分布均衡，使整车无需额外配重，只需将驾驶室主座椅进行180度旋转，即可实现两种功能的自动切换。从装载到推铲，则只用调整装载铲斗至卸载状态，装载机即可摇身一变成为推土机。极短的切换时间加上方便快捷的切换方式，让 GLG-081V 型轮式多用工程车能够因地制宜，灵活完成各类作业任务。仅仅10分钟，一条畅通无阻的道路就成功完成。然而路虽然已经通畅，救援车队却依然无法通行。连续几天的大雨使道路的土结构被破坏，产生了较大的附加下沉，车队在这样的土质上行驶很容易就会陷入其中无法脱身。此时此刻，武警官兵急需构建一条坚实牢固的路面。第四动量迅速派出泥组，携带应急硬质路面车铺设应急路面。HLZM-100 应急硬质路面车是一款在临时路面技术领域及单车运输、铺设撤收等功能于一体的应急硬质路面车。在抢险救灾任务中，它可在低承载能力路段快速铺设一条长100米、宽4.2米的临时活动路面。该路面采用模块化结构，可根据需要在任意单元板进行快速分离和连接，保证履带式荷载60吨、轮式荷载轴压13吨以下的各类机械车辆正常通行。安全引导、倒车定位、打开紧固装置、回转路面平台、开始降下路面、这段100米的铺设过程也最为考验驾驶员的驾驶技术。在我们铺设路面时无法观察到车辆后方的情况，因为路面平台转过来以后已经最大视角地挡住了驾驶员往后倒车的视角，无法判断其后面的情况。铺设应急硬质路面，其路面的最大弯度不能超过15度，这就要求应急硬质路面车的驾驶员、操作员、安全员必须协调一致，紧密配合。安全员用旗语引导驾驶员，驾驶员依托指引倒车，操作员再根据倒车速度匀速下放路面，铺设过程衔接紧密，环环相扣。随着最后一节路面从轮轴上滑落，整个应急路面铺设完毕，过程仅12分钟。就在救援部队将应急路面铺设完毕后，一辆工程车收到命令，驶入应急车道。行驶在硬质路面上的工程车是一辆机械化桥车，它之所以出现在这里，原因很简单，一条宽接近20米的河沟挡在了武警官兵面前。关键时刻，机械化桥车临危受命，为救援部队架桥开路。武警部队使用的机械化桥车全称是 HZQL-25 型应急轻型机械化桥车，它主要由应急桥梁和应急架桥车组成，用于完成机械化桥的架设和撤收作业。当桥车在运输时，桥跨结构呈3层折叠状态，进行架桥作业时，桥跨展开，10分钟内便可铺设一条长25米、宽3.2米的临时桥梁通道。
架桥前首先要确认水文情况。报告，经检测，河宽19.7米，高差40厘米。请指示，马上进行地基勘测。其次，还要对作业地区地基进行探测，确认架桥区域有足够的地基承载力。测量组使用由触探杆及穿心锤组成的轻型动力触探仪对地质进行检测。测量时将穿心锤举至高点，进行自由落体锤击。通过观察触探杆深入地表的深度，确定该区域的地基承载力。经过测量，战士们发现，刚经过15次锤击，触探杆就已灌入地下超过30厘米。这表明此地的地质承载力不够，直接架桥很可能发生倾翻。为了尽快越过河沟，桥车组需要新的架桥方案。我们先铺设枕木，而后搭设土板进行架设。同志们是否明白？明白。好，开始行动。桥台降层。填埋枕木，1、2、3，搭设储板，解决了地质承载力不够的问题。不到20米宽的小型河沟，就再也无法阻挡武警官兵挺进阵区的脚步了。应急机械化桥架设完毕，武警官兵顺利通过河沟。此刻他们距离阵区只有一山之隔，不过这座山却着实不好翻。同志们，根据无人机回传的画面来看，通往阵区的路基路面已经坍塌，我大型救援装备无法进入，同时在路基周边峭壁上有部分大型巨石，甚至可能发生二次坍塌，对我机车及人身造成20危害。地震后山路出现垮塌，为了安全迅速地打通道路，武警官兵设计了抢通方案。首先在山体左侧开辟一条通路，沿着这条路派出工程机械行进至山路上方，推倒巨石，处理完安全隐患，再进行山路的抢通作业。D453命令你组于山体左侧开辟道路。D453收到。不同于平地，在山地斜坡上作业，普通工程机械牵引附着能力变差，同时车身和驾驶座不能自动保持水平，也极易影响操作者的作业精度。面对难以掌控的山地，武警官兵也早有安排。这台专为山地作业准备的工程机械全称为 GDW-0711 山地挖掘机，它的步行爬坡能力为45度，最高行走时速为每小时83千米，其作业平台可在最大斜角为20度的情况下实现全回转，是高原平原地区完全通用的全地形多用途步行式挖掘机。与普通挖掘机不同， GDW-0711 型山地挖掘机各条步行腿的离地高度、行驶高度和外形尺寸均可调整，并可利用伸缩斗杆挖掘臂与支腿的配合，攀登翻越数米的垂直障碍物，在河流沼泽行走作业，具有高度灵活性和越野性。在山地挖掘机的帮助下，战士们很快就在山体上开辟出通道。不过由于随时可能出现余震，通过这条通道前往清理巨石仍然有着相当大的安全隐患。经过审慎的考虑，武警官兵决定派出无人遥控推土机完成巨石的清理作业任务。清理巨石，武警官兵使用的是 DH-17C2 型遥控推土机。这款军用推土机长5.25米，宽3.42米，重19.7吨，其前端配备半 U 型铲，后端配备3齿松土器。不同于民用推土机，这款推土机
具有远程遥控操控模式，适用于完成各种应急救援境况下障碍物清理、平整场地、抢险救援等不适合人在现场的作业任务。像我们这个遥控推土机啊，它的这个远程遥控距离能达到啊1.1公里。那么呢，像这种智能遥控装备，可以在这个恶劣的高危作业环境中，很有效的保证我们这个操作手的生命安全。正当遥控推土机驶向巨石的同时，1公里外，遥控舱内的操作手张宁正小心翼翼地操控着这个不具危险的机械巨人。这个抢险巨人有着一双敏锐的眼睛，那是推土机驾驶室的5个防爆摄像头，它们能360度观察现场情况；有着一只有力的手臂，那是结构强度高、容量大、挤土能力强的半 U 型铲，它能轻松完成各种复杂工况的作业任务；有着灵活的双脚，底盘配备的170马力履带，牵引力大，爬坡能力强；有着反应迅速的神经系统，舱顶天线与遥控接收端，能实现实时作业图像联动。有了这个巨人，操作员的安全有了保障，武警官兵心里的石头落了地，山路上的绊脚石也不再是他们的阻碍了。解决完山上的巨石，武警官兵发现他们已经没有足够的时间抢通山路了。灾难当前，时间就是生命，为了能及时到达阵区，挖掘机机车长马国良提出了一个方案。对啊，从图上看，虽然受损路面比较严重，但还是可以通行。我建议使用单边行走的方式，第一时间通过受损路面。马国良所说的单边行走，是武警官兵一项难度极高的训练科目。在遇到狭窄路段，挖掘机无法正常通行时，技术高超的挖掘机操作手可以保持一条履带悬空，仅用剩下的一条履带控制车辆向前行进。使用单边行走，通过受损山路，对山路进行双向抢通，可以节约近半抢通时间。抢通前，马国良和战友再次确认现场情况，他们发现残余的山路仅剩2.5米宽，且在余震影响下随时可能再次垮塌。为了保障人员安全，这次的单边行走只能使用遥控系统完成，这大大增加了马国良的驾驶难度。进行那个遥控操作的时候，我们那个完全就没有在那个坐在驾驶室内部那种那个进行挖土那种挖到石头之类的感觉。进行遥控操作的话，我们只能就是通过视觉然后观察它，哎，感觉它好像挖到东西了，才可以进行调整它。遥控操作挖掘机进行单边行走，就好像杂技演员表演走钢丝，每踏出一步都需要小心翼翼地控制重心，掌握平衡。这不但极为考验操作员的操作技巧，同时也对挖掘机的性能提出了挑战。这次的单边行走使用的挖掘机为 SY215C 军用遥控挖掘机，与民用款相比，这款挖掘机支持近程遥控操作，遥控范围在200米到500米之间。其回转装置可使上车部分360度灵活回转，行走装置则有2个行走马达独立操控，可使左右2条履带同步前进或后退，甚至反向驱动实现原地转向，这大大加强了近程遥控操作时车辆的灵活性。在马国良的操控下，挖掘机平稳度过了近半路程。然而就在这时，意外还是出现了。因为对大臂的控制出现失误，挖掘机脆弱的平衡被打破。好在有惊无险，依靠对近程遥控系统的熟练使用，马国良及时调整大臂，稳定住车身。2分钟后，挖掘机成功通过受损路面。20分钟后，路面也完成了抢通。灾难面前，方见英雄本色。危难之际，
彰显使命担当。经过一上午的努力，武警官兵终于打通了挺进阵区的生命通道。抢险救援是武警部队的重要职能之一，也是我们这支部队的核心能力之一。通过抢险救援的演练训练，灵活运用配备的各类装备和器材，不断厚实官兵的胜战本领和底气。不畏艰险，连续作战，全力以赴，争分夺秒。武警官兵们守护着通往阵区的生命线，而在这条生命线的背后，正是这些专业道路应急抢通装备，为战士们构建了高效的救援能力。下期节目我们将继续跟随这些救援尖兵深入阵区，在那里他们又将遇上哪些挑战，又是什么样的救援装备帮助他们营救灾区的被困人员呢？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兵器面面观，咱们下期节目再见。